二位，如果是诈欺的话，一定要跟裁判员说明诈欺的。
Thank you.
Thank you.
以去，真的可以出去。没有涨停吗？没有涨停。有。涨停放Thank you.
Thank you.
Thank you.
是不算对盘球，是12:8还是11:8？12:8，11:8，没算错哈。这现在是12:8是吧？
Thank you.